坏盒子破子嘛，哎，啊，先把这个拔开，到时候这个是连在这个轨道上面的，然后安装的时候把这个还安装上去。这边也是一样的啊，到时候安装的时候把这个电源线装到连到这个主机上面。变成去了，给领导装去了，一个人还是给我上啊？可能他给领的干了，他领不到没？对，出来之前，领不到你不到。这轨道松哪边的螺丝？过来了。这个不要碰，这来不及了，不要碰。降5的。我这吃东西拿东西吃了。拿到来，拿回来给你整。啊？这是。谁拿到了？嗯。这比较低方面。那轨道，然后下面。固定螺丝，拆掉压板螺丝。压板螺丝。下面那个支撑高度不能动啊。哪个高度不能动？支撑高度，支撑。哦，这个支撑高度不能那个。不要调整啊。不能调整。啊，这边一样的啊，支撑高度不能调整。哎，这个要不要帮他做个记号？那个点。啊，看一下这个支撑高度啊，这个我们师傅用笔给你做了记号，这个高度不能调整的。吃完得拔，找个拔，买吃找个拔。知道了。等我站一站。对。站一站，这里头有位置。啊，这个。对，转的时候不好转的话，先把这个也可以降低的。啊。然后再往上，到它再整体提上来，上面挂了线了。啊，安装的时候如果不好安装的话，可以把这个高度降一下。那现在师傅的操作就是在往下降这个高度。输送带拿不出来的。啊，要不然输送带不好往外取。拧那个旁边的那2个螺丝，就是可以把它的高度降低一点。然后到时候安装好之后，你还要把这个支架的那个高度调到那个记号位置。啊，然后，那我们在安装的时候，可以就是要把那个轨道先把它就这样整体安装起来，安装起来之后抬到机器主机上面，然后用螺丝固定。然后那个支架的高度的话，是我们都有黑色那个线做好记号了。别回复，先别回复呀。